前面叫是要负极，然后才会有开采价值。那现在跟你讲的就是它的分类，这个分类会跟你们在理化课本教一个能源有所谓再生能源跟非再生能源有一点像。那特别是非再生的部分基本上是一样的，就是这世界上所有的矿产，金矿、铜矿、银矿、铁矿、石油矿，各种矿产都是在这里用完就没有了，用完就没有了，这个叫做非再生资源。老师，你刚才说啊，这边就是有很多的金，就是有某一种作用，它是负极有很多的金嘛，所以要有金矿嘛。那以前有机会负极，那以后也有机会负极啊。讲这句话也不算完全错，可是这个过程要能够上万年、十万年、百万年，我们不要说是百万年好了，我们说一万年就好。我们需要这个动作需要一万年才能完成，所以你今天把铁矿开采完毕了，跟全世界宣布说，好，我们现在铁矿已经全部开采完毕，一万年以后我们就有新的铁矿会出来，那有什么用？那有什么用？不可能。以人类的眼光看，用完就没有了，叫做所谓的非再生资源，也就是你理化课本会教的所谓的非再生能源。非再生能源，所有的矿都是非再生资源，那么剩下如果有机会再长出来的，就叫做所谓的再生资源。再生资源，空气、水、土壤跟生物。旧课本只有讲植物，现在新课本讲比较多。当旧课本只有讲植物的时候，他说我们的再生资源有个特点，什么特点？会随季节生长，可以定期收获。会随季节生长，可以定期收获。当年我就问学生了，那请问你，小猪会不会随季节生长？会啊，会。那小猪可不可以定期收获？可以啊，然后够肥就把它宰了嘛。OK， 所以看起来小猪也应该算是所谓的再生资源啊。但是因为大讲这句话，是因为当年课本只提植物，所以我告诉他其实动物应该也算，不过现在就不用这样提了。现在就不用这样提了，因为它已经写个生物了，给生物的东西，所以空气、水、土壤、生物可以不断的循环使用，循环重复的使用，我们称之为所谓的再生资源。再生资源，再生资源有两，有旧课本说它有个特点，什么特点？会随季节生长，会定期收获。在再生资源当中，有一个资源比较特别，我们叫做水。水又称之为可再用资源，为什么？因为它跟别人不太一样。我今年种稻子，收割起来，再种稻子，明年又收割，这是两批完全不一样的稻子。今年是今年的，明年是明年的，彼此之间不就是完全没有关系，完全分开的？可是水不是。水扣掉了少数例外不管，全世界的水就只有这么多，不增加也不减少，透过水循环反复的使用，所以把它特别叫做可再用资源。所以有人会把水单独列一个叫做可再用资源，原因它跟别人比较不相同。这边只是很简单的跟各位介绍一下我们那个天然资源的分类，再生资源跟非再生资源，用完就没有了，就叫做所谓的非再生资源，会跟理化老师教的非再生能源的意思是一样的。然后呢，可以再反复重新出现，就称之为再生资源。其中有一个水，特别又叫做所谓的可再用资源，因为水的存量就只有这么多，不增加也不减少，透过水循环让我反复的使用，这就是一些对于天然资源分类的说明，可以吗？可以。让问题吧，没，很好，请写课堂练习。